亲爱的粉丝朋友们，接下来请用你们最热烈的掌声和尖叫声，请出亚洲舞王罗志祥和死对头锦州舞王郭亮啊！锦州舞王，锦州舞王。没有了，没有，没有拿到食物的朋友不要担心，也不要难过，因为他们的食品都是过期的。我也爱你。这肯定是托。走。哎，等会儿的，这个助理，我问问你啊，这个我让你把这伞先收起来，我让你问那个，哎。不是，哎，我让你找那舞团找了没有？找了，这是舞技最高的舞团，啊、您看。你也大吗？我问你啊，这是舞技最高的吗？这不年纪最高的吗？啊，我告诉你，这是我第一次在家乡啊办演出，就给我找这舞团。换，好嘞。哟，我这三位粉丝怎么有点不合群呢？那个工作人员，把这三位给弄下去。亚哥，啊，这是郭德纲。我不需要知道一个粉丝的名字。走。请好，散开，很好，跟我走，走，走，好，很好啊 ，Mary，Mary 今天的妆化的有点恐怖啊。好，哎 ，Linda， 注意微笑，小心你的假牙掉下来。好，哎，赵铁柱，注意时间，该接孙子了啊。走吧，铁柱。赵铁柱。哎，各位大妈。这是你们跳广场舞的地方吗？一会儿我们有记者在这儿采访啊，赶紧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！哎呀，哎，您不是不喜欢他们吗？谁说不喜欢了？多好啊，我们跳的。不，哦，晕了吧？晕。好，没你事了，下去找舞团去。哎。哥，郭老二，你别郭老二，郭老二的，我现在是明星郭什么老二啊？叫我英文名吧，你叫啥呀 ？Double 郭。你说你这出去两年叫大破郭是什么名字呀？谁叫大破郭呀？啊，不是我，你麻来了？怎么、啊？谁让你出来的？我对外说你没了。妈，我对外说我是孤儿，你这么一出来，我这人设崩塌了。不是，那你回来了，我高兴。我今天复活一回不行吗？不是你一复活我的，你看，怎么样？我刚成立的舞团，叫春秋岁月舞蹈团。哎，你看，我就想让这些大妈在你那舞台上展示一下。展示什么展示？我先问问你，刚才那个稚嫩而又幼稚的舞步，那是谁编的？我编的。我告诉你，那音乐给你都浪费了。什么意思？你得这么跳啊！去去去去，音乐再放一遍，看好了。停！来，大妈，您上那边。哎，先歇会儿。来，你过来，我跟你说说。我说，哎，你能不能让你这帮什么春秋岁月、春秋战国的阿姨能穿越回去吗？
春秋战国干嘛呀？你看，你看，这一会儿再跟你聊。阿姨，撤。哎，你过来。我告诉你啊，你现在有点狂了，你。我狂什么呀？你成名了，你。我是明星，知道吗？知道这衣服吗？我这件衣服9800。9800？哎呦，你贷款买它干嘛呀？我贷什么款呢？我买件衣服我贷款，知道这个吗？这知道什么叫大哈雷？我坐骑，知道吗？行，别塞了，别塞了，把哈拉的哈了吧，那嘴都流机油了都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这种状态，你高高在上，你目中无人。我怎么就目中无人了？哎，这位平民百姓是郭老二。别叫他郭老二，他叫大破锅。现在去去去去去，陈家南。哎呀，我追了你那么多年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你不同意。因为你当时还追了李佳怡、李梅子、王甜甜、张肖丹、马欢欢、刘乐、麦丽丝、张玫瑰。不提了。哎呀，不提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别老学这个，知道吗？啊，什么呀？这人就得好好的，知道吗？哎，不过我听说了啊，最近有人模仿你是吗？知道谁吗？谁呀？我告诉你，鉴于我跟罗志祥很好的关系，我就不想说是谁了。是罗志祥吗？你怎么知道啊？废话你都说了，我告诉你，他连艺名都在模仿我。哎，怎么模仿你的？他艺名叫什么？小猪。他叫小猪，我叫乳猪。小猪就是乳猪。而且我告诉你，我这次回到家乡，我就是想让全世界看一看我这次在家乡办的乳猪秀。哥，你这声音也不像乳猪啊，像野猪啊！谁叫我？回去！哎，我这谁呀？我保镖。哟，都有保镖了！哎呀妈呀，我说咋不联系我们这些老同学了？合着这是狂了？不是，他什么意思？你那意思就是我成了明星以后我就蓬松了？那叫膨胀。我知道。我没文化，但是我跳起舞来可以说的是一丝不挂。那叫一丝不苟。哎呀妈呀，可别聊这话题了。但是你跳舞啊，那是真帅呀，那在台上一蹦的。哎，你别提这字儿。嘿，我哪个字儿啊？蹦啊。蹦字咋的了？他对蹦过敏。有一次蹦极啊，没拴绳就蹦下去了，现在一听蹦啊就想抓东西。咱别老提那蹦字行吗？亮哥，亮哥，好消息。什么？有一个节目叫《欢乐喜剧人》啊，想找您去的。谈多少钱？10万。哎呀，10万！您别犹豫，这个节目谁上谁火。行，给节目组转账吧，去吧。好的。节目组转账。那怎么还能给人家转账呢？嗨，这节目组也不容易，对吧？对呀，你说你哥也不容易，你就给你哥点机会，让他展示展示呗。我告诉你，你呀别老这，就你穿这身，哎，你能不想大妈吗？就这个，你换我这个，你换上我这个，就你这个，哎，都应该扔了，快快快，就你这，你换我这，你看看，哎。你穿上我这9800的衣服，你看你还想不一样？你还想不想大妈？你看，记者来了啊！记者到了，亮哥，亮哥，赶紧，赶紧，不是马英，采访了，我不是姑娘，坐下吧，我是姑娘，你起开，你这，哎呦，干了！郭老师，这个跳舞的孩子呀，都特别的淘气。您小的时候是不是也是特别的淘气，又跳又蹦？不是你刚才说什么？啊，我说您是不是也是又跳又蹦？嘿，不是你能不能别老说那字儿啊？哪字儿啊？蹦啊！嘿，不是我说你这，你别装了，我早瞧出来了，你不是郭亮，你是郭阳。火了火了，就轻点轻点轻点！哎，快起来起来起来，赶紧起来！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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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是郭阳，你是郭亮，别装了。你过来你过来，干嘛呀？你是谁你？我是谁你不认识啊？不认识。你好好瞧瞧，认不认识？不认识。
认不认识？认不认识？我。不是你，我跟你说，你把衣服脱光了，我也不认识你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三毛驴子，小时候咱是同学，一礼拜我打你两回。哎，不记仇吧？怎么可能记仇呢，老同学？下个路口锤死他啊！哎，我来回想跟你说啊，那么多年想问你这事儿，你说你运气怎么那么好啊？啊，当时全国举行街舞比赛，20000人参加。你说这一个出国留学的机会落你头上了，你是10000名啊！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是第一。不可能，我是10001，我在你后头，我能不知道吗？不是，谁是第一啊？你哥是第一啊。我哥啊？那谁不知道啊？你们哥俩都爱跳舞，小时候就这么一个出国留学的机会，你哥疼你，把机会让给你了。你想想，要是没你哥，你能出国吗？要是没你哥，你能有今天吗？是不是？保镖来，送客，送到下一个路口。哎，行了，别说了。哎呀，我告诉你。没有什么，当时你也需要这种机会，给你怎么了？那现在你不也挺好吗？成了大明星，我现在照顾爸妈照顾的也挺好，对不对？没事儿，不用想那么多，常回家看看。国亮，虽然你哥没有取得你今天这样的成绩，但是他一直都没有放弃跳舞，在大妈的心中，他也是舞王。哥，你把阿姨叫上来吧。真的，顾阳，阿姨，别叫了，那些阿姨都已经回去了。阿姨让我告诉你，他们最想看到的是你能站在这个舞台上，加油。哥，准备好了吗？上去大场面，而且他们俩有他俩自己独特的这个处理包袱的一个技巧，又是双胞胎，就很特别，所以当这两种形式放在一起的时候，相声就吃亏了。完全是两种不同的表演方式，相声和小品就取决于观众们喜欢谁更多一点。这两对说实在的都是高手，伯仲之间吧。我认为这不是他们俩的真实水平，包袱密集度不高，真的不高，而且整个故事的结构挺老套，没有什么新意，只是舞美确实好看。挺好挺好挺好啊。这个上一季结束的时候好像你就说过啊，说这个第五季我还得来，果然就来了啊。哎，这么看重咱们这个舞台吗？我特别想在这个舞台上证明，虽然我上一季郭老师说我是黑马，但是我想说我们不是黑马，我们是千里马。这个千里黑马呀，他确实是不一样，还是黑马。这次来好多新人都来了，你们可能会给其他的新人做成垫脚石，是想过没有？想过。如果这样怎么办？如果要是这样的话，我觉得那可能还是哥俩这个某个作品啊，或者在艺术上可能还没有达到一定程度，还是可能也没有别人准备的。不用想的这么悲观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呢，我送你们一份大礼，好不好？好啊，从现在到除夕。下载皮皮虾 APP， 现金红包等你拿。哎，怎么样？一点都不生硬。是，那是。
你们是来挑战金飞晨曦？对，私下里来往吗？来往。我其实实话说，我就别太难过，别太难过，没事。我摁完那下以后，特别私人恩怨，这是。哎，怎么了，孩子？哎呀，不是，我想删一下情，没删全。就是我摁完了以后，挺。来，该你了，该你了。看你比他像吗？嗯。他拍的不是我拍的。本来你看我们很犹豫，后边呢又后边的是一个，就像刚才您说的，难度越来越大。我这一股劲儿光我就给摁了。哎，摁完了以后呢，我一看金飞表情吧，特别后悔，特别难过。嗯，哎，你也别太难过，因为咱们这行就这样。所以说你把汗都蹭我身上了。来，请我们的新晋喜剧人到舞台上来。好了，大爷，看见他们擦眼泪，我心里也好难过啊。金飞晨曦啊，哎，你们有什么要说的吗？其实我心里也挺难受的，是吧？谁上谁下，因为我说实话，我从来没想过会跟他们比。对，没想过跟他们哥俩能碰上。对，私底下我认为是最好的朋友了。从2012年，我们四个人就认识，在一块儿做节目，然后一直到现在。但是今天真的没有想到，我们四个能对立的站在这儿。不过没关系，无论谁上谁下，希望大家都关注我们四个，谢谢大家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看一看到底谁会成功晋级，请公布。晋级十强！哇，两票！不，金飞，我都叫你，说啊，没办法，后边没有位置。虽然说赢了，但是内心最复杂的一次，就是给我一种感觉，就不知道后面怎么去面对这两个朋友啊。不服，觉得我的作品来说，我没觉得，就是我输了，因为我就两个人。两身大褂，一个桌子，两张嘴，没差多少票。其实我觉得有点可惜。谁遇到他们这两对，胜算只有一半。对，我觉得金飞晨曦是第一，不用质疑的。我觉得就是你这就给人弄进去了，而且差两票。刚来就走，其实让人挺难接受的。我可喜欢他们俩了啊。这个虽然很遗憾地离开了舞台，但是你们带来的快乐已经获得了我们现场观众的支持。每一个欢乐值都将转换为一罐鲜活的奶粉，一起捐赠给张家口市福利院的小朋友们。欢乐健康，一起来将爱心传递。也恭喜你们获得公益之星勋章。谢谢。这眼镜很配。再一次掌声，谢谢两位，谢谢。